给我那个。哦。哎，好，文静哦。来。欧雅。哎，庆祝你人生的最后一次第八节数学课啊！要干嘛？要干嘛？要干嘛？打嘴炮。哎，老师，礼拜五还可以去玩吗？什么东西？礼拜五的最后两天。可以啊，你说这个礼拜吗？礼拜五不然你在干嘛？一样是自由活动。一样是自由活动吗？看你们要做什么就都可以。放松哎，回家放学。看电影是个好主意哦，可是我觉得不太可能有机会实现哦。我们怎么全班带去电影院看？我们有公车可以坐到那边吗？然后看完电影再回来呢？好不好？直接哦，我们要试试看吗？要。这个礼拜，对，下午。如果有人不想看怎么办？有人不想看吗？有人不想看吗？老师已经有钱了吗？现在可以看。哦，不要看过我。好了，大家准备好，老师不能说。来，我来推荐一下，推荐什么看？好了，史努比不用想了，史努比没得看了啊。为什么？现在史努比只剩下中文发音的，我要听英文。安静，不要讲话。哎，我先讲啊，都讲完，我们再来讲那些有的没的。来看一下第一次，这给他两个赞哈。他说 A 跟 B 是实数，空间中有一个平面哦，通过这四个点。来，我们给他，给他名称 A、B、C、D 哦，四个点哦。哎，好，集中精神哦。他说下列哪些选项是正确的？哎，等会这一题要怎么做？哎，他说下列哪些选项是正确的？我不知道你会怎么做哈，但是我个人会这样子做，我会把它分类讨论。第一种情况，比如说 A 跟 B 都不是零，我啦，从他的选项哈，哎，我去做分析哦。第二个情况是 A 跟 B 都是谁？都是零。然后第三种情况，来，下一个为零，好不好？你等一下有更好的做法，那你提供给我嘛，因为我觉得我这做法好像有点烂惨。但是其实我不知道你怎么想，但是我觉得我这样做其实 OK 啊。来，同学你看哦， A 跟 B 如果都不是零哦，那请问这个时候你会怎么考虑这个方程式呢？同学我问你啊， A 跟 B 都不是零啊，你看到 A 零零零 B 零零零三，你当然会想到平面的什么事？啊？叫平面的什么是截距式嘛，所以你就把它写成截距式啊。截距式 a 分之 x 加上 b 分之 y 加上三分之 z 是不是会等于一？要注意哦，截距要不为零才可以写成截距式哈。那他现在跟你说，他要通过珠点，对不对？好了，不要讲话了，后面。来，那现在你看哦，我现在把这个珠点带进去哦。珠点是谁？一二三，所以你会得到 a 分之一加上 b 分之二会等于多少？三带进去，这是一嘛？一跟一没有，所以变成零。所以这边会得到什么东西？这边会得到来一项过去交叉相乘哈，所以得到 b 会等于多少？我哎。可以吗？最近考试大家压力都很大，还好。松哥你好，我还好，你还好。来，同学你看哦，b 等于负 a 啊，那 a 乘 b 不等于零。同学你告诉我，这代表 a 跟 b 怎么样？是不是一正一负 ？a 跟 b 是一号的哦。等一下这一题，如果你有更好的做法，你提供给我 a、b 一号。所以同学，我问你哦，第二个选项可不可以打勾了？可以啊 ，A 跟 B 有可能一个正一个负哦。第二个选项是对的嘛？好，来同学，那我问你哦 ，A 跟 B 如果都是零，A 跟 B 如果都是零，那你现在告诉我，这个时候这个 A 跟 B 这两个点是不是同一个点？代表说我现在找一个平面，通过零零零，通过谁？零零三。
还有通过谁？一二三。好，现在同学你应该知道这三点不贡献吗？三点不贡献是不是刚好决定一个平面？好，所以他现在，我想如果 A 跟 B 都是零的话，这三点不贡献可以决定一个平面嘛？所以同学 A 跟 B 同时为零，应该也是可以的。可惜呢，它下面四个选项没有这个，没有这个可以选的。好，你知道我的意思吗？那如果其中一个是零，其中一个是零，我举个例子哦，如果其中一个是零，比如说 A 等于零，怎么了？我为什么我一直听到笑声？是发生什么事情？我们想要做一点数学吗？不是，法语发生什么事？我不知道。这考学测前啊，要让自己的精神状态维持在稳定，不要有压力，你知道吗？哦，这个千万不要有压力哦。A 是零，我很担心你的精神状态，你知道吗？你怎么确定不是零吗？应该没有啊，我现在就是。你还好吗？我还不错啊，那还不错、啊。我为了你们，我还很认真在上课。有些老师他都已经开启那个寒假模式了，你知道吗？都开始让学生自习，自己都已经想说，哎呀，等一下要对不对？要去那吃什么东西，要玩什么的哟。你看，我还那么认真帮你们上课，来，错吗？我现在在上下学期。来，下一个为零的话，我现在请同学做一件事情哦，你帮我算通过这三个点的平面是谁，好不好？你帮我算一下。过这三个点的平面是谁？你给我答案，帮我算。洪少棠，你不要用看的就知道答案了。啊，我在研究电影。哎，快点，只要闭嘴。好。那个什么，快点。神鬼猎人刚金球奖拿影帝。我知道啊，今天我就知道那个里奥纳多皮卡丘。对啊。帮我算。皮卡丘啊，对啊，这平面是谁啊？然后帮我算啊，然后温宁奥斯卡。这个平面你算出来哦，应该是二 s 减 y 等于多少？等于零。嘿，皮卡可以哈、哦。但是同学你看哦，这个平面，你今天如果把这个 B 点啊带进去，会不会合？带进去不合，来带入。怎么样？同学是不是不合？真好看哎、欸！我很好看啊！快点！我讲真的，来，这个要会做，知道我的意思吗？我个人做这个题目哈，我觉得这样做，你会不会觉得这样做很笨？因为我做这个题目，他考虑那个 A 跟 B 嘛，我看他的选项有没有，他的选项就问说有没有可能都是正的，有没有可能都是负的，啊，我们可能一正一负有没有？所以根据他的选项，我就把这个题目分成三类来讨论嘛，两个相乘不为零嘛，就两个都不是零，或者两个都是零，或者恰一个为零。好，那这样整个分析下来哈，你会发现，同学只有哪一个选项是对的，只有第二个选项是对的。你听到我意思吗？那个一三四都是错的。好，我是这样做分析哈，这应该不会很难。好，来这一题，好，你思考一下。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那个第五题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哈。这个第五题简单哦，他说空间中连接 P 跟 Q 这个线段的垂直平分面，这830学设哈。我们换一个垂直平分面哈，垂直平分面嘿。来 P 在哪里啊？随便 P 在这边，坐标叫做213 Q 点啊、哦、Q 点在这边好 ，Q 点坐标叫做谁？455嘛哈、哦。好，同学你知道垂直平分面的概念是什么？垂直平分面就是。要怎么讲？就是说这个线段啊，它本来有个，这要怎么说呢？空间中嘛，这个 PQ 流，这个是不是它的垂直平分线？可是这垂直平分线可以怎么样？可以转嘛？它旋转之后是不是就变成一个平面？然后它先问你说，这个平面的方程式是多少？同学，那这求这个平面的方程式，你会怎么做？首先第一个啊，你是不是要先找它的什么向量？
法向量，那法向量找谁就好 ？PQ 向量嘛，你听懂我意思吗？这个 PQ 向量就当做它法向量了。那法向量知道方程式的本体就知道，听懂吗？我是幻音。我刚才好像听到什么东西在震动的声音，对吧？没有问题。然后这个 h 是 PQ 线段的什么点？终点，对不对？那这个终点坐标是3、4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同学，其实我想这个简单啊，你有法向量嘛，然后再带入 h 这个定点带进去，这个平面方程式就可以找出来了。好，所以垂直平分面应该是不会很难的。好，这一题的答案哈，我想可以很快的给同学，好，叫做 x 加两倍的 y 再加上 z 等于多少？13。好，这个应该这个简单谈一下就可以哈。好，第五题哦。然后我们接下来看第几题？第六题。这个第六题我们以前讲过哈，94年学测，这给他一个赞哈。来，这个题目说什么？他说空间中哦，三个相异平面皆通过-120还有302这两个点。好，同学，那我先问你一件事情哦，空间中两点是不是形成一直线？那换句话讲，这一条直线是不是同时在这三个平面上？你听懂这个意思吗？然后他现在问你说，以下哪一些点也同时在这个三个平面上？也就是说他在问什么？下面哪一些选项会落在这一条直线上？你知道他在讲什么东西吗？他的意思是说三平面会共线，这三个相异平面都通过这两个点，两点形成一直线，听懂意思吼？对啊，这个你可以画一个图吼，这个应该是很简单的问题。也行。哎呦，这是两平面哈，那第三个平面来，三平面共线应该这样画。这样子，这样子哈。他题目的意思嘛，哈，三个平面1、1、2、1、3哦，1、1、2，好，1、3。哎，王雨欣怎么不见了？他发传简讯给你啊。他有传简讯给我。对啊。哦，我还没有看，没有看到。来，这里有一点叫什么302哈。哎，所以同学，你看这个题目哈，他我想你应该懂他这个题目的意思嘛。这个题目其实他在考说，给你一条直线，然后问你说下列哪些点也会在这条直线上哈。你懂这个意思吗？所以这一条 L 直线，我想我们可以先把它写成什么事？哎，同学，直线你喜欢写成什么事？啊？这时候又不讲话了，好奇怪了。要写成什么式？我喜欢写成参数式，好不好？-120哎，来-120。那方向向量找谁？嘿，来，这个方向向量是谁？是-2，2，把二提出来，所以是2-1，1。所以这边加几 t？ 加2 t， 减掉 t， 再加上 t， 这样子 OK 吗？好，这个写成参数式哈。然后我们你就可以开始去检查它的选项，比如说那个第一个选项，有问同学哦，222这个点有没有在这一条直线上？有还是没有？这不是很容易看吗？比如说我令这个等于多少？这个等于2嘛，啊 t 等于2，你把它怎么样带回去4-1、3不对，所以第一个选项就划掉。你知道我在做什么吗？你还好吗？你还 OK 吗？你如果不喜欢，你可以直接说。带进去不合吗？哈，啊，每个选项都检查一下，知道意思吗？所以这一题答案应该是多少？对，你自己看哦。这一题答案应该是第二个选项。这个最近生病的人很多哈，大家要好好保重自己的身体。我要考学测了哈。这一题答案是第二个选项。好，我们简单的谈过去哈。来，还有一张，继续来，请你帮我发。